过晚清大太监小泽章的旧居之后呢，前面就快到云南路与木南道的交口了。但在这个马路交口之前呢，还有两座名人旧居。我们先来看这一座，是一个红顶白墙的洋楼，这里曾经是中国骨科的先驱、中国骨科医学的奠基人方先知的旧居。这栋建筑我们来看，是一个英式的别墅，两层的砖木结构，楼房的墙面以及院内的墙面均为浑水的砂石照面，而且在墙面也是装点了很多的不规则条纹。上面我们能看到这个红顶的阁楼也是格外的醒目。这座建筑啊，也是始建于1942年，是带有地下室的。这座洋楼的原主人方先知，他是浙江省的诸暨县人。他自幼啊勤奋好学，在1925年考入了上海的沪江大学，此后呢又考入了北京协和医学院学习。1938年赴美国的波士顿大学深造，回国之后啊就在协和医学院继续任教。当1942年北京的协和医院被日军侵占之后，具有强烈民族自尊心的方先知不愿为日寇工作，毅然决然地离开了北京协和医院，移居到了天津。到达了天津之后，方先生就创立了天津的骨科医院，并担任首任的院长。到了1950年，方先知先生也是首批参加抗美援朝的医疗队，奔赴前线去救护伤员。而为了要培养骨科人才，在1952年，方先知和同行联合上书中央的卫生部，申请成立骨科医师的进修班。在1957年，他又创办了骨科的进修班通讯，那时候可是中国的第一份骨科医学的专业杂志。经过了不断的发展，演变成了中华的骨科杂志，这也是为促进骨科的学术交流、推广先进经验做出了卓越的贡献。由于方先知先生在骨科的医疗事业贡献很多，他也被称为中国骨科的先驱，也是天津骨科医院的创始人，更被人誉为骨圣。而在这座方先知故居的马路另一侧，还有一座名人故居，就是在我们的右手边。这两座故居啊，离得是非常之近，但是这两座洋楼曾经的主人身份却是差别很大。我们来看这座洋楼，一看啊，就感觉这个占地面积绝对是不小的，是达到了2954平方米。这里是木南道的108号，曾经是徐树强的旧宅。咱们先来看这座建筑，是一个褐色的洋楼，流钢的清水墙面，首层的入口啊为敞开式的门厅。而我们来看这座建筑设计比较有特色的，就是在二层当中有一个半圆形的阳台，在上面还设置了一个类似于防雨的挡板，而且也是有很多的窗户，是立面的方窗、老虎窗相间。屋顶是这种混凝土方形的设计，整体是一个三层的楼房，局部是四层，是一个英式现代风格的砖木结构楼房。我们来看这座洋楼的整体外形，层次感也是错落有致，设计也是较为的独特。而要说起这座洋楼曾经的主人徐树强，是在当时让天津人恨得牙痒痒的这么一个人物啊。他是天津人，是当时淞沪警察厅的厅长徐国良之子，1939年任伪天津公署水上警察分局的局长，以及天津警察特务科的科长。在1945年呢，任唐山市的伪市长以及警察局的局长，在建国之后呢被处决。他曾经在日军侵华期间配合了日本的特务机关以及宪兵队，在天津啊镇压抗日的爱国人士和任意啊敲诈商民，当时也是无恶不作，为虎作伥啊。这种公开投敌叛国的人确实在当时啊被所有的天津人所愤恨啊。我们所讲的这两座故居啊相距是非常的近，曾经的主人一个是被誉为骨圣，在骨科医疗事业贡献特别多的方先知先生，还有一位啊就是投敌叛国的徐树强。两座建筑相距这么近，曾经的主人却做了对于国家来说截然相反的事情。大家听完之后有什么想说的，也欢迎在我的视频下方评论留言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以及关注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